约阿斯原本是好王，圣经用一句话形容他，祭司耶和耶大在世的时候，约阿斯施行上帝眼中看为正的事情。所以约阿斯七岁他登基啊，做王40年，但是他做王23年后开始修理圣殿，他年约30岁的时候修圣殿。很可惜的时候，他属灵的长辈耶和耶大死了，他居然就听信其他众领袖的话，离弃上帝去侍奉这个亚瑟拉和拜偶像，杀了上帝所派的祭司撒加利亚。因为上帝派了撒加利亚去警告他们，他们却不肯听劝告，居然继续拜偶像。而这位祭司撒加利亚就是大祭司耶和耶大的儿子。我们或许都会觉得非常诧异啊，为何约阿斯王不看他父亲大祭司耶和耶大曾经救过他的情面呢？曾经辅佐过、督导过他、教导他在信仰上面的事情的人，所以他居然一面倒听信这些首领和百姓的话，执行这样残忍的事情，大大得罪神。撒加利亚死前却并没有说，王啊，你为何不顾我们家族对你的恩情？撒加利亚临死的时候却说，愿耶和华鉴察深渊。这两代都担任祭司的人，不断地站在上帝那边，忠心不二地提醒神的诫命。父亲耶和耶大年纪老迈的时候，日子满足而死，死的时候130岁，但是他儿子却惨死于背弃上帝，还是算自己亲戚的王的身上啊。所以我们千万不要比较，生命的长短并不在于是否是长寿，最重要的是我们是否有从神来祝福、神来的眼光，我们是否忠心才是最重要的吧。神会是鉴察人的神、深渊的神，可能有时候暂时有些人得到权力或是欺负别人，但是不要忘了，神才是最后的仲裁者。虽然撒加利亚并没有满足而惨死，可是肯定他在上帝那边是得到祝福与接纳。想想才经过1年的时间哦，上帝透过亚兰王的军队来攻击约阿斯，杀了众首领，夺了一些财物，一小的军队，一小群的军队就擒拿了犹大的大军了。后来臣仆也背叛了他，约阿斯回来的时候，他重病的时候被其他的臣仆杀死，来报了这个仇。王死的时候47岁，正是壮年啊。所以在拥有最好宗教教育之下成长的约阿斯，却没有继续行神的话语。或许我们会觉得非常的疑惑，但是我们不要忘记了，与神的关系也是要自己决定的。约阿斯之前都听从耶和耶大的谏言，最终他还是要必须自己决定是否要继续敬拜上帝真神，成为忠心的王。我们基督徒的生活也是要如此，应该是自己来决定一生来忠心侍奉神，不是吗？